Hello Hello， 大家好，我是在泰国曼谷教书的董董，关注我，带你了解新鲜有趣的泰国哦。大家好呀，有没有发现我这里多了一个东西？这个是我最近刚刚录的这样的一个罗德的麦克风，因为我之前的那个是指向型的麦克风，有的时候会有很多噪音，我感觉就是一些体验感不是很好。既然开始做视频的话，我当然是想把最好的分享给大家。那这些视频的话呢，也来做一个简单的测评这样子。然后呢，这期视频最重要的要和大家来分享的是，泰国终于打算开放了，那你还愿意来泰国吗？那其实在去年疫情爆发之后啊，三月份呢泰国是关闭了机场，不可以入境这样子。但是后来七八月份开始呢，其实是一直都有可以入境的，但是呢比较审查什么都是比较严格。现在呢也是可以入境的，但基本上每一天都有人入境来啊，那我了解到。然后的话呢，现在的话就是隔离要14天这样子啊，然后一些核酸检测啊，但是机票什么很贵。那这个来有人来，但是呢他们应该我觉得不是来旅游的，在这边工作啊或者是留学啊，一些特定的一些群体吧。但是呢前两天刚他们开会嘛，然后说决定了，就是说一直谣言说要开放开放，然后呢是前两天啊他们是确定了说4月1号开始呢打算开始接待国际游客。那之前一直有那个泡泡的计划，比如说他们集中来普吉岛啊、芭提雅呀这样的一些吸引他们可以在那边活动这样的。但后来因为泰国这样的一个疫情呢再次的爆发，其实现在呢有一个三轮疫情的这样的一个担忧啊爆发，在曼谷的郊区近郊那一边邦 K 那边啊出现了一个群体性的这样的一个增长式的一个爆发，前两天有400-500例这样子，那其实风险性也大的。但是的话呢它这个应该是基本敲定了啊，就4月1号开始是要隔离，但是呢就是隔离的时间呢缩减到了7天左右这样子。但是真正有一个我们值得期待的是它在10月份的这样子，他说在10月1号开始呢就是除了一些特定的地方，比如说英国啊、非洲啊那些是要继续隔离40天，那基本上有很大部分的这样的一些地方的话呢都是可以免隔离啊。但是呢它有一个条件，好像是在指定的地方，具体的不知道，但是呢就是说有这样的一个苗头一样的意向嘛，就是说10月1号之后呢，如果说你有那个疫苗啊或者是从低风险地区过来泰国旅游的话呢，应该是不用旅游了不用隔离了。然后呢他那一个就是说有可能，我觉得我猜测啊，他可能就会说有试点这样，比如说清迈啊、芭提雅呀、普吉岛啊这样子，就是说你可以在这边不隔离啊，但是可能你不可以去其他城市，这也是我的一种猜测啊。因为一直其实他这个消息也是早上一个消息晚上一个消息啊，非常的态势，那也是一个盼头。那现在来的话呢肯定是不划算的啊，机票也很贵，然后隔离费也很贵，四月份其实我觉得也不是很划算。那这个就是对于一些在泰国留学的或者是想来泰国养老啊打算来陪读啊这样的一些人群呢是一个好消息，但是对于大部分的我们来说，我觉得这个成本是非常大的。然后其实我一直在想啊，就是无论它怎么样的去开放，你有没有你觉得泰国的旅游会恢复到2019年之前那个鼎盛的一个状态吗？我觉得这个疫情啊也是一个全世界一个大洗牌，一个格局的大转变啊，它可能就是这个是一个分界点，很多东西生活方式啊，我们的一个旅游状态啊都可能会随之改变。那这个是我的一种想法啊，不知道大家认不认同。那现在其实在国内有很多好玩的地方，有三亚呀，有云南呀，我看很多的旅游博主在祖国的大好山河啊去体会到了。那大家呢也趁此机会呢可以多看看自己的祖国一些好玩好看的地方。那我建议是等大家疫苗全部有了，大家普及了疫苗之后啊，然后呢等世界这样的一个疫情呢恢复稳定的状态啊，那个时候出来呢才是方方心心的安安全全的这样子。
好了，那这期视频呢就先分享到这里了，给大家带来一些泰国的资讯。那如果说大家喜欢董董视频，可以点个赞点个关注，你有什么好奇的有什么关心的都可以在评论区呢告诉董董啊，那我们以后呢会陆陆续续分享给大家。好了，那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